大家好，我是 HitFM 联盟网 DJ Soa， 现在正在2014的流行乐奖颁奖典礼的台北小巨蛋后台。今天幕后直击呢，我们访问到非常多的歌手，当然今天 Soa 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任务，就是来挑战杨乃文会不会笑 Soa 的笑话。所以今天，乃文姐，这是假笑就对了。没有啊，就先笑啊，对啊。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我是杨乃文。因为我知道你从来不懂我们的幽默，所以呢，Soa就特别准备了三个笑话。如果这个乃文姐觉得真的好笑的话，就笑；如果不好笑的话，你就狠狠地看着我们的那个镜头，这样子好吗？好好好，没问题。千万不要客气哦。我不会客气的。Soa的第一个笑话呢，就是人气人气死人，蛋糕气蛋糕，气死蛋糕。这算笑话？是一体笑话，好，没有关系，是绕口令，所以我们要别的嘛，因为第一个一定都是就是你知道就开胃菜。那您知道那个在动物园里面谁是万兽之王？通常您觉得是哪一个动物？可能一般人会说狮子吧。没错，大家都说狮子，不过 Soa 说应该是动物园的管理员。动物园的管理员才是万兽之王的意思。其实不太懂的话没有关系啦，我们还有第三个。我不懂啊，没有人笑啊，你们都没笑啊。有一天呢，有一个森林里面呢，在办着这个精灵游戏，于是呢，蜘蛛精就说：“哈哈哈，我是蜘蛛精。”然后就指着狐狸说：“哈哈哈，你是狐狸精。”结果后来老鹰就说：“我走了。”我这个可能没听懂，再说一次。就是呢，在这个精灵，在一个森林里面，然后呢，大家在玩着这个精灵游戏。于是呢，这个蜘蛛精就说：“哈哈哈，我是蜘蛛精。”然后狐狸呢就说：“哦，那我是狐狸精耶。”然后老鹰就说：“我不玩了，对不起，因为要消音。”哦，就有听得懂吗？有。不好笑，你刚不笑我就盯着那个吗？我有啊。好的，那我今天说话挑战失败，说话要回去了，拜拜。